如果你抬头看到一个小家伙朝你微笑招手，请不要害怕，因为他只是想问你今天带了好吃的给他没有。它就是全世界可爱动物排名第9名的小熊猫，它主要食物是竹叶，趁它吃叶子的时候就可以摸摸它的肚子。它最喜欢的零食是甜的水果，比如苹果，如果手里有苹果就可以轻松指挥它做很多事，甚至能叫它连拉4个引体向上。其实它最开始是叫熊猫，因为1825年科学家刚发现它时，见它长相如熊，体型似猫，于是给它取名熊猫。但1869年发现了大熊猫，于是名字就被抢走了，小熊猫就改姓小了。小熊猫融合了狗和猫的特性，比如撸它肚子的时候会像小奶狗一样反抗，甚至连声音都和小奶狗一样。而且它和猫一样爱干净，有洁癖，会用唾液擦拭脸部，和猫一样用爪子洗脸。有的酒店还提供小熊猫叫醒服务，而服务费是一小口苹果，它就会很满足了。小熊猫视觉比较差，但是味觉非常发达，它舔舐手指看似在表达亲昵，其实是用舌头在探索和认识新的事物。因为它的咬合力很弱，所以不用担心它咬你，但是因为要爬树，所以它的爪子非常锋利，可不要被这可爱模样太放松警惕啦。